是你可以活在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一个能力了。这个最重要的能力是怎么样才能完整呢？就是文鸭子的练习是最贴合你这种能力的练习。你想要好好活着，好好做文鸭子啊，同学们。那个大家其实有一些基础的东西是应该补充的，就是我新开的这个能力的基础课，它是个基础课程啊，在现阶段是免费的，以后是有可能做成像能力提升一样付费的一个课啊。就是这个课一个目的是提高大家呼吸功能的一个训练啊，影响大家呼吸功能这个训练的原因特别多。通过一些练习，加强胸廓的完整性，还有就是我们说呼吸要找呼吸肌，增强呼吸肌。那呼吸肌其实就是你的膈肌，还有就是我们所说的横膈膜，还有肋间肌，就是你肋骨之间这些肌肉，加强这些肌肉的柔韧性。让你的胸廓的形态更加完整，你呼吸的功能就会更加强。Vinyasa，你的胸廓的训练是完整的，上犬、下犬、往前、往后，什么都有。抬头、低头，对吧？往前、往后跳，包括你整个机能往前、往后跳。不管你是做完整的 Vinyasa，还是半蓄着的 Vinyasa，练习是对你胸廓和呼吸最完整的练习，所以。阿汤是一个呼吸系统，它不是一个动作，它是一串动作，它是这个动作、这个动作和这个动作，所有动作和所有动作的连接，所以这个是你练习的重点，这个也是你它的流动，像我们一直强调的，比如说练习当中的流动性啊，你练习的稳定性啊，对吧？这些应该是你重视的地方，所以你看，你人健康。会喘气儿，对吧？你之所以能够存在这个世界上，是因为你有呼吸，对吧？是你可以活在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一个能力了。这个最重要的能力怎么样才能完整呢？就是文鸭子的练习是最贴合你这种能力的练习。你想要好好活着，好好做文鸭子啊，同学们，这是一个。还有就是骨盆，所以我们在这个体式这个练习当中会有一些骨盆的训练，就是比如说骨盆的前倾和后仰，刚刚讲了啊。骨盆它连着脊椎是吧？腰椎、脊椎，腰椎、脊椎的曲度就会受骨盆的影响，前倾还是后倾，对吧？而这个曲度呢，它就会影响到你胸椎、胸廓、胸廓，你的胸廓是否正常，就影响到你的呼吸功能。所以后面跟上面是连到一块儿的。还有骨盆的下面的盆底肌群，就我们说的莫拉巴纳上提，对吧？文亚萨练习是乌迪亚纳班的和莫拉巴纳的连接，是不是就你骨盆和胸廓的连接呀、啊？练的就是这个，是不是？盆底肌和你膈肌的连接，肋间肌的打开，这不是是不是这就是是阿斯汤加的练习啊？哦，所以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的网课啊！我们有3个时间段，早上6点、早上8点和晚上6点，它是一个综合的一个关乎于大家身体健康、瑜伽是生活的一个课。希望这个课对大家日常生活有帮助，不光光是体式练习，通过体式练习来让大家有一个健康的生活。